即便你早已尝遍了山珍海味，但路过肆意飘香的炭火烤鸡，估计也能让你挪不动步。更何况这还是一家平均每天可以卖出300只烤鸡的人气小店。倘若烤鸡有段位，那眼前这家小店已然将其做到该领域的天花板级别。只要在路边支起偌大的烤架，上面摆满密密麻麻的鸡腿或者整只跑山鸡，在木炭的烟熏火燎下，那肆意飘散的诱人香气就足以吸引路人驻足停留。或许这位小哥烤出来的鸡腿卖相一般，但外焦里嫩的味蕾刺激却让人垂涎3尺。倘若你爱吃烤鸡，一定会对这种烤得焦香四溢的卖相所吸引。这如果能咬一口，各种鲜香滋味涌上心头，无时无刻不在刺激着你的味蕾。然而他家的烤鸡之所以如此受欢迎，与其最原始的木炭熏烤密不可分，再加上多年来丰富的烧烤经验的积累，让这家平平无奇的小摊位长期屹立不倒。现如今，在我们国内大部分已经改成便携式无烟烤鸡，但在这里，只要小哥支起烤架，摊位前便会大排长龙，人满为患。小哥的烧烤摊经营模式只有一种，以木炭烤鸡为主，再以烟熏焖烤为辅。凭借着价格亲民和实惠多多而闻名遐迩。临近晌午，摊主便会准时出现在曼谷的某闹市街头，其首要任务就是摆好烤架，并将木炭烧至通红，而里面还能依稀看到前一天未燃烧殆尽的火星。闲暇之余，便开始着手准备串鸡肉。摊主所选用的则是到处溜达的跑山鸡，而且都是提前1晚腌制好的，并放在保温箱里保持新鲜，其中口感与鲜嫩程度没得说。每串一只整鸡后，还要用竹签将其牢牢固定住，争取在烤制过程中保持绝佳的外观与品相。趁不注意偷偷安放在特制烤架之上，眨眼的功夫，偌大的烤架上已经摆满了赶烤的鸡。考虑到当地年轻人挑剔的味蕾，摊主还要单独备好鸡爪和鸡翅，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摊主不敢拿来炭烤的。相较于我们熟知的传统烤鸡，摊主自始至终采用纯炭火熏烤，飘出来的浓郁香气，感觉隔着2条街都能闻得到，耳边时常传来滋滋作响的动听旋律，稍不留神便会偷偷占领你的听觉领地。伴随着不断的高温熏烤，表面泛起的金黄油光显得格外耀眼，感觉多看1秒都是一种罪过。在烤制的过程中，摊主时刻观察着鸡肉表面的变化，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及时翻面。超过5年的烧烤经验，已让他对火候的把握精准拿捏，何时糊底，何时翻面，都在摊主的掌握之中。此时肆意飘散的烟火香气愈加浓烈，滋滋冒油的视觉冲击，无时无刻不在刺激着肚子里的馋虫。待烤至外皮焦黄，而内里鲜嫩多汁时，便可以逐一取出堆叠在一起，彼此紧密相拥。为了能满足就餐高峰时段的惊人订单量，摊主必须要随烤随串，以免出现供不应求的情况发生。如果有烤至8分熟的整只烤鸡，就要逐一插到木炭上继续熏烤，而腾出的地方则放上刚串好的鸡腿肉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赶得上老饕们前来抢购的步伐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原本稚嫩的烤鸡早已披上了焦褐色外衣，过剩的油脂也随之滴落，每一滴都仿佛要落在你的心田。此刻趁着冒热气，顺手切下一整只烤鸡，再借助于龙鳞刀将其剁成方便入口的小块即可。至此，一份焦香四溢的烤鸡便可以递给有缘人尽情享用。刚入口便能体会到劲道与软嫩的双重刺激，再搭配上老板亲手调配的酸辣拌菜，已然将这一美味推向至巅峰。还没来得及细细品尝，却早已经沉浸在美妙滋味中无法自拔。或许这一刻，唯有大快朵颐方能满足久违的口腹之欲。